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视频，这是方舟迷失岛第2集。在上一集我们找到了一只神秘的小鸟，为了找到它最喜欢吃的东西驯服它，我们走过了很多地方，令人可惜的是它最后被暴龙吃掉了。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再找一只。上次那只鸟还没抓到对吧？是的，我去抓。我的爱情鸟已经飞走了。怎么唱的来着？我的爱情鸟。不，那句什么哪个我爱的人和爱我的人什么的。我爱的人已经飞走了。我爱的人已经飞走了。不过在这之前呢，我突然想到，在这个地图上有个神秘的小岛，是我一开始飞整个地图的时候看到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去吧。好像是在这儿。行，走。这儿有个迷你岛，比小岛还小哎，就一个石头在上面。这个石头怎么有点与众不同呢？我看一下。这好像就是一块普通石头，那没事了，还是走吧。走。我怎么上不去船了？我怎么上不去船了？我船，救命啊！我上不去船啦，船自己跑了，船一直在往前跑。那怎么办嘛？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在大海深处，我觉得我马上提。你快再坐个船，你再来救我。你死回来不行吗？我东西还在身上，我刚出海，它自己游走了。船怎么能自己游？我在这儿寻思，这个岛上有块石头，我以为是个铁，我一撸，船就跑了，然后我就追，我就按 E 按不上去，现在船没了。此情此景，我本想让队友来救我，等了很久，他还是没来，眼看就快要饿死了，最终我还是选择了自救。经过一阵折腾，吃饱喝足之后，我又坐了一艘船，准备把之前那艘船给追回来。最终还是没找到，但是没有关系，不就是一艘船嘛，咱不缺这玩意儿。好，现在是前往小岛的方向，对，我们只要直线走就能到达小岛。怎么这么远啊？真的远，真的远，很远。是不是前面那个岛啊？我怎么感觉我走错了？我是不是走错了呀？那个孤岛在哪儿啊？在地图的左上角。走反啦！最终我还是成功到达了这个岛。明明上次已经来过了，据说他还留下了一些神秘的彩蛋。所以你的彩蛋就是一个凳子吗？不是啊，这只有一个凳子。没有看见射足兽吗？啥也没有啊。我射足兽呢？我那么大一只射足兽。这次来这个岛上是为了挖铁，在这个岛上有为数不多的几块铁，用石镐挖铁简直就是一种浪费。于是我架火烧铁，做了一把铁镐。现在的产量提升了10倍不止。但其实这个岛上还隐藏着一个神秘的山洞，而山洞里究竟隐藏着什么秘密呢？哇，这里是个山洞吗？这是那个彩蛋，就是那个汤姆汉克斯演的那个《荒岛余生》里面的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一个完全不知道是谁留下了一个神秘的发光宝箱。
你等会儿在我旁边停好船，然后你说我回来了，然后我就转头，我就向你奔过去。什么我回来了。你回来啦！我来了。你他妈抓鸟，走吧。不，烤点肉吃，烤点肉吃。我们现在准备好了东西，准备出去抓鸟。然后我们就沿着旁边的小溪一直往上走，这就是那只鸟喜欢它的地方。同时我也查询了一下资料，它其实叫做中华大眼翼龙，现实中大概长这样。而找龙的这一路上，我们可谓历尽了千辛万苦。哎！救命！后来，为什么抓我？我们山附近一个山坡上有一个高高的房子，所以我们顺便来这里看一下到底有什么东西。体不是200的体力，哎，什么声音？别住！啊！那我们得下山，别上山。别动！我去，我操！我走了！快跑！别管我！趁现在蜘蛛全被喵喵蚁下山了，赶紧把我东西拿回来。就这样，我继续开始了找鸟的行动。但是找这只鸟谈何容易？我们一路上翻山越岭，几乎把后面这座山走了个遍。终于来吧，找到吧！别跳！它跑了呀！它到底飞在上面还是下面？你去下面，我去上面。好像下面。它应该不会往上面飞，按理说应该是往上面的。找到了！来了！我来！在上面吗？在我旁边，40级。我要去！给你吃，吃了一口，30%多，它又跑了，它飞得很高，原来找不到很正常。我看到你了。别动！我轻轻的。你也别动啊！还有2次，还要训2次。还在，找你了。来了！哎呀！耶！叫什么名字？不知道。哦，可以飞了。我看一下飞怎么飞呀？让我看看你。我都不能控制它。哇，它的2个腿和尾巴长得好像嘟嘟啊。叫它嘟嘟吧。哦，我要飞了。飞。操！那。哇！我看到了不一样的世界。他没有体力了，我要死了。你死了可以把它给我吗？我来喽！看到我了吗？在脑袋上。哇！哎，好玩。让我玩。空格按住。哇！它很吃力。